古色古香，大街小巷带你走入历史。来到石鼓糖厂、老糖厂，翻转极限，化身魔法世界，有如大人版游乐园。先去顽皮世界，晚上就花园夜市啊。啊，今天就是主要是军舰、集美博物馆啊、石鼓糖厂这些，就老街啊逛一逛。还有超壮观的海上战舰，成了外地游客必打卡的口袋名单。船客预约已经询问到明年的三月，下半年的时候已经有慢慢恢复以前疫情前的一个水准。每一周啊，几乎都是一房难求，在周末的时候。每逢连假或是例假，国华街挤满观光客，虾仁饭、特色勾勾冰，还有最夯的小吃，样样有。台南旅游热潮有够夯，观光署统计，光是台南旅宿业已经高达846家，史上新高外也是六度之冠。而且今年1到8月，旅宿业销售额创下将近90亿元的历史新高，比起2022年同期的65亿元，大幅增长了37.74%，更是超越2018年近68亿元的全年销售总额。平日的平均住房率呢，有大约60%左右，那假日的话也有高达90%。旅宿业者迎接一波波观光人潮，提前感受营运吹春风。欢迎新闻陈盈卫、杨格、谢爱纯台南采访报道。重磅消息，我们欢迎一把刷的播出时间要做更改了，原本是晚间10点，现在改到晚间9点，请观众朋友一定要多多支持我们欢迎一把刷。